欢迎大家来到科技莱恩的新的一期节目。今天会跟大家来讲宝塔的国际版 AA Panel。那我们为什么会讲这个 AA Panel 呢？因为我们宝塔知道的就是在国内的话，它是要手机验证的，国际版的话它就不需要。当然收不收集数据其实已经不重要了，对于一些小白来讲也没有什么有价值的数据，不需要过度纠结。我们目的是为了学习，是为了更好的去理解建站和建站相关的一些事情如何去搭建，如何去防护，如何去管理日常维护等等这些内容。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讲如何去搭建这个 AA Panel。这个博客呢，我到时候会放在视频的下面，大家可以去详细的阅读。首先我们还是要保证自己当前用的这个服务器是相对纯净的，重装好系统的，对于我们往后搭建是非常有利的。如果你一上来就很乱七八糟的东西，你也不知道哪些东西互相影响，那会带来很多未知的问题，就解决起来也不是那么便利。我们保证我们现在用的是一套全新的系统环境。所以我一般的情况下是会低调，就是重装一下。然后我们之前也讲过，重装的话，你可以把这个密码改一下，你可以把这个端口号改一下，就不让22暴露出来，然后可以自定义一个端口号。然后再下来，由于迪班的这个系统过于纯净、过于基础的话，那我们需要在它上层再装一些依赖组件，这些呢也包含了系统更新。所以我们这边把这个更新组件放上来。回车更新一下，因为像 Do 的这个 VPS 呢，它的硬盘读写速度是非常高的，所以在装宝塔呀、程序啊，速度都是比较快的。更新组件装完以后呢，我建议大家还是要把 BBR 也要装，这个是谷歌自动的对你这个网络通信拥堵算法的优化，好用的。我们为什么不用呢？所有的环节，那我们都需要让它更加顺畅。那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下，然后我们粘贴一下，回车。这个时候呢，我们不需要安装，因为它直接已经装好的。就是往后的一些新系统呢，它们都是自带 BBR 的，所以只不过是没有开。那我们直接点击，看到了吗？这块4，回车。好，这样就已经开启了。我们再确认一下，向上。再看一下这块呢 ，BBR 开启已经成功了，你就可以开始来装宝塔了。这边分为3个系统，迪班、乌班图和 CentOS。那我们用的是迪班系统，我们就使用这个。如果小伙伴呢觉得迪班用不惯你比较喜欢用 CentOS， 那下面这个命令你就可以直接使用了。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右键把这个复制进来，回车就好了。然后这时候它要求我们点击 Y 确定下一步，然后这块呢我们再点击 Y， 它是2步。第二次选择的时候，它是要判断 SSL 证书之类的东西。然后现在的一个状态就是它正在安装。那我们这回装的这个宝塔呢，就是说大家在任何建站的情况下，都是可以用到这个宝塔来帮你完成的。不管你是建 PHP 的站，还是建反向代理还是要有 MySQL 数据库的，它都能帮你一口气完成。这个是比较全面的傻瓜式的建站格式化面板。好，这个时候呢，它会给你提供一个外网的和一个内网的面板入口，这个是账号，下面的这个是密码。那我们就点击登录一下。这时候我们把账号复制过来，密码复制过来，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那国际版就已经打开了，是一个英文版的，因为国际版嘛，就是宝塔的英文版。这块默认的是 1.21 它当然已经有最新的 1.22， 但是在它这个向导里头是不呈现的，就装 1.21 可以了。MySQL 5.7 PHP 7.4， 然后像这个 FTP 如果你不用的话就可以勾掉。好，下面的这些就是官方的国际版它带的一些，你也可以勾选，就是根据你自己需要进行一个选择。然后我们就直接点击一键快速免编译安装，然后它就会启动一个进程，然后就为我们进行一个安装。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不安全我们怎么解决。在这边它应该有一个设置，搜索 SSL， 它这边是打开的，你可以把它关闭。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用 HTTP 的方式去登录了，因为我们日常的话对 SSL 在面板的层面上其实无所谓的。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是一个安装列表。
然后我们像 Nginx 呢，主要是为了做代理、反向代理。如果你是一些大型网站的话，会有数据库，所以你会用到 MySQL 啊，我们常规使用的 MySQL， 当然也会有其他的类型的数据库。然后像 PHP 呢，就是跟数据库交换交流的一种语言。这3套件这个架构呢，涵盖于大部分建站的一个需求了。我们可以建造一个完全没有 PHP 和 MySQL 数据库的一个站点，也可以建造 Nginx、PHP 这2个组件的站点。像我们的 WordPress 就是需要包含这3种组件的。然后它这个每安装一个，这个装的真的快。虽然我用的 Do 的这个基础版，但是在这方面体验确实非常棒，非常 nice。也有一种可能是我们之前用的版本呐，或者怎么样过于老旧啊，像这种AA Panel 国际版的这种新的官方版的，它对整个系统调度都进行了一个很好的优化。当然国际版呢，它还会有一些额外的，就是我们不是特别喜欢的这些增值服务的入口像比方说买它的防火墙这些等等。后期的话，我会专门出一期跟大家分享这个网站安全相关的一些事情。就因为我的网站经常被攻击，所以会遇到一些这方面问题，到时候我会跟大家一起分享，就是有人或者说 CC 攻击或者 DDoS 攻击这些怎么攻击来的，然后我们该如何去防御，该如何去应对等等一系列的问题都会跟大家讲到。当然我讲的东西呢，前提都是给小白看的一些大佬呢手下留情，因为我知道你们很强，所以像我这种喜欢分享从0到1的这种小白来讲，请放过我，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求饶的一个状态，好吧？因为我知道这个有技术的能力的人分分钟就可以把你的这个站点给处理掉。那我们这个小站呢，也不值得，也没有任何价值让你去针对性，对不对？好，这边为0了以后就表明全部安装完了。那我们再检查一下，看看它是不是全部安装完。然后进来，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安装列表装了这4个组件，但是这不是最终的，我们要到这个管理 App Store 里头，然后找到，就从全部跳转到你已安装。我们发现它现在只安装了2个，就那边显示呢，估计是没有安装成功。我们一个 PHP 7.4，然后一个 PHP 的管理，那我们还有2个没装好，一个是 Nginx， 那我们点击安装，重新安装，然后这边选择版本，就其实可以选择这个 Nginx 1.22， 喜欢用新的版本。如果你没装成功的话，你在商店里头再重新安装一下。好，这样的话它就已经安装成功了，就是在这边它已经安装成功了。这个可能取决于你当前的那个 Dirban 系统因为我用的是原生的，我没用滴滴的那个 Dirban 系统，可能会导致Do 这个厂商它对 Dirban 的一个管理和管控，导致我这个 Nginx 没有安装成功。然后接下来我们还差一个 MySQL， 选择这个运行环境。然后我们看到这边 Apache 有个 MySQL， 我们把这个 MySQL 也装了。这块呢，我们选择 5.7 就行了。然后我们点击安装。所以刚才我为什么说装那么快，其实是它可能漏装了一些组件。好了，这期我们就讲到这里，主要是告诉大家如何去安装国际版的宝塔建站的一些组件。把这些东西装好了，这些是所有建站的基础不管你建什么站。然后再去讲什么反向代理重定向搭建 WordPress 搭建商城，通过这个基础来构建的。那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